来啦，家人们，今天终于来做这个精装与 98K 的实战了。这个精装入场的时候会有一个收枪架手的动作。这个飞行旗雨伞有对小翅膀，还有粉色的尾气。老规矩，咱们直接跳古堡钢枪。哇，37人，怎么说？是不是很质量？没捡到枪，先盲锤一下。OK， 没锤到。这人把箱子开了，居然不捡枪，是啥情况？直接把荆棘公主月儿拿下。但是这个古堡里有没有 98K 还是个问题，咱们先边找边溜一下人。这里可以看到提示，穿戴玫瑰夫人套装的夜族成员触发了华丽的血月，这个就是精装的特殊表演吗？完了，人没溜到还被发现了，那就不装了。AK 直接带走，还得想个办法把它补掉。我脚下这边也是有人的。现在咱们先溜出外围看一下雪月。哦吼，这个就是传说中精装自带的雪月特殊表演了吧？不是，怎么还有瞬爆雷啊？谁在搞偷袭？我就想偷偷看一下月亮，别闹。感觉还挺好看的，就是画面会变暗很多。不是，这人到底在哪呀？应该是上面阳台吧？怪害怕的。来了来了，飞了一个出来。这飞得这么慢，还在这闲逛，不行，忍不了了，赶紧打压一下这个蝙蝠。我了个豆！喜欢天降系列的小伙伴有福了，他这估计摔了50-60血了吧？我还怕你不成？没关系，他是喷子，能打赢我很合理。OK， 被队友看广告复活了，还给我带了 98K。满级的特效还是可以的，枪声也是动态的，唯一的缺点就是不常用。哟，这个击中的红光特效面积很大嘛，感觉像红色的雷电扩散开来，手感还可以。但是相比之下，我还是更喜欢紫电 98K。骨灰盒好像没有声音，而且在流畅化之下，飘下的花瓣也消失了。经过长途跋涉，咱们也是闻着味赶来劝架了。先偷看一下人在哪。完了，队友居然没打过，有没有那么强啊？看战神喵轻松拿捏。OK， 决赛圈咱们就不管队友死活了，专心打狙，剩下的交给报应。下次还敢。刚刚那个是节目效果，现在居然还有人突下来了，看我直接战神腰射。哇，这个 UZI 哥这都没打死我，肯定是没学过我的跳枪课程。别管了，咱们进圈之后给队友封个烟，然后继续打狙。前面就有2个倒霉蛋，准备好，看好这波。不是，
别动啊，大哥，你动来动去的，我怎么打？直接拿下，但是估计补不掉。左边的人交给队友，与我无关。先上个子弹，看看他们还敢不敢漏。哎，还真敢！怎么说？是不是不服？这回老实了吧？还来？好，头是真铁呀！完了，毒来了，右边是死路，刚刚那俩人补不掉。不行，这个毒太痛了，不被打死也得被毒死。不管了，头铁直接进。主打一个直面恐惧，剩下的交给队友。又被我活下来了，也是非常的极限啊，嘿嘿。那么小的圈还开车，嘎嘎掉血。虽然没看到人，但是往车那边打准没错。妈耶，还挺凶的嘞。不瞒大家说，这个时候其实他俩已经死完了，但是我跟队友都以为还剩一个，冲过来一直在烟里找。这个时候我俩才终于发现人已经没了，现在只剩最后一个人了。哇，不是，怎么在树后面？刚刚咱们就是从这个坡附近过来的呀。完了，全都完了！驾神喵直接饮恨西北，打了半局的98K，愣是一个都没补掉，要活活气死了。OK，咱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